美国国会众议院外交委员会关注全球人权事务的小组委员会主席克里斯·史密斯众议员主持会议并首先致辞。他表示，中国当局近几个月来拘捕数十名参与新公民运动的人权推动者，这些人被拘捕的事件反映出中国公民日益增强的决心和北京当局与日俱增的恐惧。史密斯议员指出，郭飞雄和中国各地的许多人要求变革，他们要求问责制，他们要求透明度，他们要求正义。郭飞雄的妻子张青，女儿杨天娇，基督教维权团体对华援助协会领导人傅西秋牧师出席听证会作证。盲人维权人士陈光诚在纽约通过 Skype 和电话连线作证。美国国会人权委员会的几位资深议员也出席听证会并发言，呼吁中国政府切实尊重人民及其应当享有的权利。陈光诚作证时说，2005年郭飞雄、高志胜和我几乎同时遭中共当局迫害，如今高志胜仍在监狱，他们无法会见。郭飞雄刚出狱不到2年，又被关押，可见中共当权者反法治、反民主人权的决心已定，不应再对其抱有任何幻想。曾在中国因为维权被非法关押囚禁的陈光诚说，2009年2月，携儿带女从中国辗转来到美国的郭飞雄妻子张青作证时指出，她丈夫为推动中国社会进步、维护公民权利，已经4次被捕入狱，前几次都受到酷刑虐待，并进行过绝食抗议。这一次，郭飞雄从拘留到逮捕，当局一再违反法定程序，不准律师和家人到看守所会见。因此有理由猜测郭飞雄可能遭受酷刑或者又在绝食抗议，希望美国驻中国大使馆及广州总领事馆官员能要求会见郭飞雄。他说，如果国际社会不关心这个案子，我们不知道郭飞雄案会有什么样的事情发生，会持续多久。张青对美国之音表示，郭飞雄这次被抓主要是因为年初参加声援南方周末抗争时公开发表演讲。这位两个孩子的母亲表示，希望美国政府和奥巴马总统公开向中国领导人提出郭飞雄因言获罪的案子，要求无条件释放郭飞雄和所有思想犯、良心犯。习近平他上台以后也说了要尊重中国的宪法，但是呢，那么现在中国国内有很多的这一轮的对这个中国的民权运动的打压，这个是非常的残酷的，这个关押了应该有差不多100人。郭飞雄的17岁女儿杨天娇在作证时呼吁，有两个女儿的美国总统奥巴马关注他爸爸郭飞雄的遭遇。史密斯议员对美国之音表示，奥巴马总统作为诺贝尔和平奖获得者，在以往会见中国领导人胡锦涛和习近平时错失提出中国人权具体个案的机会，没有适时提出仍在狱中服刑的刘晓波因为要求民主宪政而失去自由的问题。这位资深共和党议员呼吁奥巴马政府能正式公开向中国政府表达对郭飞雄、刘晓波等人的关切。我们在密切注视，对虐待和酷刑非常关注。亏待这样杰出的好人，对于北京来说，除了名誉受损之外，将一无所获。全世界都在看着。47岁的郭飞雄是信仰民主自由的民间学者。2013年8月8号，中国民间的父亲节当天失踪，当局称他目前关押在广州天河区看守所。美国之音 VOA 卫视叶冰、于洋，国会山报道。